今天我教大家做一个土豆的新吃法。咱们平时土豆是不是都熬着吃啊、炒着吃、炖着吃啊？今天你像我这样做，只要家里有土豆就行，做法还超级简单。咱们换样吃，看看有没有实意。想吃不会做的，咱们就顺着视频往下看，我教你们做啊。首先准备2个大土豆子，土豆我们这边8毛钱一斤，老铁你们那边多少钱一斤？咱们给它打点皮儿。这大土豆子这么大土豆里边能不能空心子呀？咱们现在把去皮的大土豆给它切成薄薄的厚片。呀，真挺好，还没空心儿。来吧，家们，这时用上插电智能一体锅了，把这大蒸屉给它做上。切好的这个土豆片放到这锅里头，盖上锅盖，用大火，水开上气给它蒸10分钟，蒸烂乎了啊。咱们这时呢，准备火腿肠，给它切成丁，切点葱花。家们，我家这把刀是真快，花梨木头把高碳钢的，这刀成快了啊，29.9全国包邮，还不长锈呢，可好了啊！家里有那个刀不快的，这把刀你拍一把真好使，还有大菜板 PE 材质的啊，有用的来我直播间小车里下单购买。咱们蒸好的这个土豆，给它关火端出来，蒸烂乎了。咱们蒸好的这个土豆，给它压成泥。这道美食还好学，还好做，还好吃，家里有土豆就行。咱们这时呢，来点盐、鸡精、味精、食材香，来点火腿肠丁到里头，来点小葱花搞里头，直接给它搅拌均匀。咱们来它2大勺子的面粉，我们再次给它搅拌均匀。家人们，我每天都给大家分享各种美食教程，喜欢美食宋姐的就对准屏幕点2下啊，点2下，谢谢大家。感觉我这个作品呢对你有帮助的情况下就点2下，感谢大家。右边加号再加一下，做啥都能找到我了，是不是？我在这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家庭幸福，一切都顺利，谢谢大家。大家这时用上这款插电智能一体锅，锅里喷点油，看看这个土豆饼这生胚，这不就做好了？揪出一块面剂，咱们开始团了一个小球球，也别烙太大了，这饼拍的一个小饼，拍的成这么大一个小饼哈。直接锅热，咱们给它上锅烙。这面烙差不多了，咱们给它翻个面，直接给它翻过来。哎呀，这小饼一瞅就有实意，看，趁中火啊，看这小饼有没有实意，看烙的有没有实意，看，直接咱们给烙好了，直接放到盘里头。家人们，瞅这锅烙饼，看还一点油烟都没有，看多好，可锅吃饱着。这是锅烙饼，嘎嘎好啊，啥都能干。这锅它底下带隔热层的，不挑地方，咱哪都能做饭呢，是不是？这款锅高配的锅，节能省电还安全，10个档位10个按键的锅。现在这锅是锅盖都是高的了哈。炒菜快啊，2分钟一个菜，还没有油烟，不用排烟机了。可好了，这锅炒菜，你要是炒菜吧，你先插上电，给它预热1分钟，用大火，然后你再放油啊，放菜呀，放啥，那叫哇哇快啊！这锅嘎嘎好。特别煮粥焖饭，把米和水放锅里，不预粥不煨粥不跑粥，不用看的，煮好了自己跳到保温间。就这锅就这么牛啊！你是煮饺煮面条啊，蒸麻豆蒸花卷，啥都能干。这锅万能的锅，没有它不能干的。家里有老年人了，年纪大了，记性不好，忘记关火了，烧干锅了，没事儿，时间长了它就自动就不添汤不添水，它就关机断电了，锅还烧不坏呢。这锅可好了，这款锅你看我用这锅子做的，还烙的大饼子哈，烤的地瓜、土豆、鸡蛋，崩的爆米花，煮的粥喝没了，早上煮粥，炸的大麻花啥都能干。这锅啊，万能的锅。家人们有购买这款锅的，每天中午12点直播到晚上7点，直播间里购买还有讲解啊。吃烤肉啊，吃火锅没有它不能干的，啥都能干。你看这个桌上，你看多好，还不用看的，底下还带隔热层的，还啥也烫不坏，在玻璃上都烫不坏啊。
还节能，还省电，还安全。看这小饼给你烙的多好吃了，这都不用吃菜，孩子大人抢着吃，真的。咱们这个土豆饼是不是就做好了？都学会了吧？千万别忘了对着手机屏怼过2下啊，怼过2下，演2下吧。想做的时候就找不着我了。咱家每天中午12点直播，播到晚上7点，直播间里净做好吃的，想吃啥不会做的都来啊，欢迎大家。